今天要给大家做一个黯然销魂鸡翅，材料表可以看屏幕显示的材料以及下面的 info box。首先我们要给每个鸡翅切2个小口，方便入味，然后就到了调酱料的部分。蜜糖之后呢，是要加入一些酱油。至于每个调味料的分量，可以参考之前的材料表。然后要均匀的把它们拌在一起，再倒入蒜蓉跟黑胡椒。这次用的蒜有点少，喜欢吃蒜的朋友可以尽管多放一点。然后加叉烧酱。现在在做的这个酱汁，你也同样可以拿来腌排骨。出来呀，出来，出来呀，出来！係啦！好，夠啦！在试过味之后，我决定要加一点老干妈，因为一点点辣味可以更好的带出整个酱汁的风味，一点就够了。然后就把鸡翅放到酱汁里面，要确保每一个鸡翅都能沾到酱汁，而且是均匀的沾到酱汁，给它们做一下摩擦剂。然后呢，就是用保鲜膜封好，放到冰箱里面，最好可以放过夜，不行的话也至少放4个小时。然后就把鸡翅均匀的铺平在烤盘上，因为我家没有锡纸了，所以就是用了这个 baking paper。然后再均匀淋上酱汁之后，再在上面覆盖一层 baking paper， 这样子可以锁住鸡翅的水分。然后焗炉预热165度，放进去烤30分钟。当，鸡翅已经到了骨肉分离的状态了。Oh my god！ 不说了，赶紧吃吧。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分享。如果你也喜欢我做的菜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。下次见，拜拜。